范南岛艺术季，你们现在坐的这个场地的隔壁那一间，对，就是想象地图线，那就是艺术家文汉建的作品。那我轻松先做一个开场白好了，就是我认识灿正大概差不多在六七年前，对，然后刚开始接触他的作品的时候，其实是很纯粹声音的部分，对，那到现在他的作品其实呈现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就是你走出去的时候会看到满满的那个山景跟海洋嘛。那其实他这一次在范南岛做出的作品，我觉得有个还蛮棒的路径，就是其实回到了从高美馆的那个自身，你如何从高美馆跟所谓的南方或者是南岛的方向，然后回头站在我们现在身处的位置，然后看向海洋或者是看向国际。那灿正的作品其实就是从一个相互对抗的那个我们所谓的那个地平线忽远忽近，你可能会因为自身身体的大小的关系，所以会看到不一样的风景。就他的作品里面其实一直都有很强烈的，我觉得诗意这个东西的存在。那我们先给灿正一个掌声好不好？就范南岛，就是他在展区的这件作品，稍微来聊聊他的那个创作的那个想法，以及那个整个在走的那个身体路径的感觉。嗯，喂，好，因为我自己的创作的状态在这几年有一些调整，调整的意思就是说，很多艺术家的创作是。作品在工作室结束之后进了战场，塞好就离开。那我这几年的状态是因为是处理声音，所以我慢慢养成一个习惯，所有声音进到展览的场地之后全部再重来一次，因为牵扯到设备，牵扯到空间。所以为什么我这么的颠倒去谈这件事的原因是，我应该先谈作品，但是我先谈技术，谈工具。你这件事会影响一个作品被感受到的那个瞬间是什么？尤其当你还愿意走进去美术馆，尤其当现在这几年我们一直在讨论 AR 跟 VR， 或是因为疫情，我们必须透过网络，透过网站去浏览很多艺术作品，所以在这个此刻，声音如果跟别的作品比较大的差别在于，因为它不是音乐，虽然音乐在声音里面的一部分，但是如果声音在美术馆的这一件事，它有一个比较，你可以说它是致命，也可以说它是一个特殊，你必须在现场，那这个现场。就会针对的是这个空间的环境本身跟作品本身的声音，它是不是有机会把它调到一个好的状态？否则的话，我们换个方向想，如果是一个录像作品，我搞不好可以透过网络，我就可以知道你在干嘛，我可以看到你在干嘛。那为什么会这么麻烦去说它？是刚刚彩珍也提到一件事，就是身体这件事，我亲临。作品本身的场域，声音界这件事似乎比较要求比影像上来讲更明显。对，那解释了老半天的原因是，也许你如果待会或是之前有看过里边的这件作品的时候，那个是因为这个展场而调教过之后的声音，但是因为。我现在是用一般的喇叭，都大概播一小段。如果这件作品未来会是在一个独立空间展，它应该会是什么样的声音？可能会听起来跟你里边的某些细节是不大一样的。那待会我再播给你听。那这个部分我先回应刚刚蔡珍的那个开场的提问，就是说，一开始当然会觉得，南岛我的想象是原住，那我的想象是。生活在一个岛上的人到底是什么样的组合？第二个是，如果是一个美术馆出发想要谈论这个议题、谈论这个课题，所以
我只是用直观的觉得，突然发现美术馆外面这些植栽的选择，当时的规划它到底是什么，我不知道。但是后来才发现，好像是一开始是有先规划过，所以一开始的声音其实是原住民的，我在一个原住民的那个山上，他们农场，然后晚上让我们上去嘛，那我们在山上烧火，但那是烧石头、酒陶，然后就啪啪啪啪啪，那个啪啪啪啪的时候，后来连接到是外面那个洒水器，所以在声音的设计上，我会用这些声音，你把它当成一个声音，如果是一个语义的概念的话。对啊，这两个声音也许是大家比较容易判读的。大家最后我在处理什么声音的概念的时候，尽可能避免掉你所意识到它是什么声音。所以如果待会你们播现在这个版本给你听的时候，你会听到的，你可能辨识的声音会比里面的还少。原因是我希望的是，如果我有办法透过声音让你去想象我规划好或我想象好的，从高美馆出发，然后沿着185，然后再到东部，然后因为你的视角，我会把它定义成是你能看，你愿意为什么要去看，或者为什么要去看，就像是消失的地平线，好像是大家习惯用的词，但是我给定的是想象的地平线。也就是说，这件事我在想的是，我们必须思考，每一个人好像都有一个原像，那个过程好像经过好多的努力，回到最后的身上的时候，总是会碰到一件事，你该如何生存下去？生存下去的那个当下，就是你的这一段生命的过程所能创造出来的任何的痕迹。这个痕迹就是我想要去找的，但是这个找的过程并不是那么的，绝对要把某些生活上的讯息全部把它丢出来，而是弄另外一个相反方向，是好像你一直在遥望远方，好像离你很近，你想象的未来好像对方还有个地方是更好的地方，但是这么多年下来之后，其实我的想象是我们应该会回到的状态，你应该回去随时的去思考的是，我活在这个当下，我能做什么，我要创造什么，我要创造属于我这个世代的历史，虽然过往的历史很重要。所以这个影片大概整个我比较核心的内涵，我想要去想的是这些事情，虽然不知道那样的影片大家能不能感觉得到。这样要先播还是让你先讲？我觉得大家可以先听一下探针的声音，那之后呢也会再介绍他做了10年的那个台湾声音地图的计划，总共大概快到13000多笔，一直在增加。就是我从一开始认识探针到现在，其实我没有见过就是做一个案子做到如此有恒心跟毅力的人。就假设你是要录制一个声音，他的那个录制的方式，你想想看，在10年间，将近要14000多笔，然后走遍了台湾各个的地方，然后他是不同的时间点，他去记录下的那个当下。那我觉得声音之所以迷人，是因为你在闭上眼睛的时候，你们的想象力，我们的想象力，它会无穷的放大，对，然后那个放大，然后自存在脑中的那一些属于你自己的东西，才是他最厉害的地方。然后也因为每个时间点的不同，所以他每一笔声音勾勒出来的地点，然后勾勒出来你可以形成在脑海里的那个印象，每个人都不一样。所以这是为什么在泛蓝岛这次的展出里面，就是我一直很推荐吴灿正的这件作品。那我们先来看一下灿正的作品。
先看到这里，因为声音不对。我所谓声音的不对是，刚刚那个人声都很短，对不对？它不会这么短，但是因为这个喇叭，它应该还有一点点滑音过去，但是真的很短。对，那先看到这里，因为不可能让大家再看完它。OK， 这个作品它如果未来有机会是一个独立空间，你现在听到的是其中一个立体声，它到时候还有一个立体声，那它的状况是。那个影像会是希望把人包起来的感觉，然后你刚听到那个比较轰的，其实还有一个很低频的轰声音，那个声音会把整个展览照在整个空间里边。那另外一组声音可能就是你如果在里边看，会有一个电影室，那它里边会有一些台湾各个民族的原住民的声音，但是。最后的版本你可能会听到一些很奇怪的，因为我想要把人的声音语言这件事跟海浪的节奏的起伏捏在一起，所以有机会如果以后放到网络上大家再去听独立性的版本，因为那个会跟你现在在里面听到感觉不一样。那我这边其实还蛮好奇的，就是我不知道在场的各位刚刚在听声音的时候啊，有人可以跟我说，就是你们听到几层的声音吗？就是类似，比如说听到了些什么，有听出来吗？应该有吧？有吗？我先讲我自己听到的。好，就是我自己在东部待了7年，那我不知道大家对台湾的那个海岸线有没有一定的感觉？就是其实。北部的海岸、西部的海岸、垦丁的海岸、花东一带的海岸、宜兰那边的海岸，有风没风，台风要来前、台风已经来了的时候的声音都不一样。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对海浪声第一感觉？对，我其实听到灿正的海浪声，就是一直都会有这样的感觉。所以它的海浪，我听到的是很厚实。有石头在滚出来的那个厚厚轰轰轰的声音，对，然后接着在石头上轰轰滚出来的声音，就是大家如果对隔壁那件作品有看过的话，就会听到，我其实听到了某种啪啪啪的声音，轰轰，对不对？所以我觉得那个声音，它那个啪啪啪，它一个是很丰厚的海浪，它这样滚过去，那另外一个是石头，我仿佛烧过之后。燃烧的那个产生的那种爆裂的那个声音，这其实平常我们听不到，但是东部为什么会感觉类似听得到，是有些时候我们会在那边烧炭火，我大学时代烧炭火烧萤火，然后等日出，然后烧到非常非常过头的时候，就是真的是大概到凌晨3-4点的时候，你就会发现石头就会出现那样的声音，所以这个声音它其实就会是我刚刚提到的，它在召唤我某个时期的记忆，然后特别是它越厚的时候，我内心里面就会开始出现于不同于我眼睛所看到的那些影像，就会开始出现说，哎呀，那个台风要来前的那个浪，七星潭的浪可以达到大概4层楼这么高，我要远远的看，我就发现哇，前面有个4层楼的浪这样打起来，对，然后又或者是它在把海浪在卷下去的时候，往海沟里带的时候。整片的那一个砾石往海沟滚的那种很沉重的那个声音，你都会在他的声音里头听到。我觉得等一下如果他再继续放的话，大家可以再细听，因为他其实会叠很多层，然后每一层他都会让你带出很不一样的想象，所以在听的时候会有那一刹那就觉得，哎呦，怎么水跟火放一块？对，对我来讲，他其实会有一点点这种感觉。那个概念其实是蛮理性的，因为我怕我如果用太多想要用音乐的编辑的概念去处理这些声音的时候，就像你刚刚有听到那个鸟叫声是蛮稀的，没有力，但是稀。后半段有一个是为什么要讲这件事哦？如果以我在记录这些声音地图的时候，如果你在网络上浏览那个声音，你可能会听到狗叫声。
或是鸟叫声，浅显式。大家听到鸟叫声会觉得哇，好自然，好美好这样。我的想法跟你们刚好相反，因为如果我是鸟，我为什么要叫？我要叫是因为你出现。所以换个方向想，你听到的声音不是因为你听到，而是因为你的出现而让那个声音而在这个现场。为什么？因为我可能一大早四五点在山上，那台湾各个地区的山上有些是养狗的特性不一样，比如说在台东看到人躺在大马路，他是不理你的，车要绕道。那你如果在西半路，就是狗看到车会自动赶快跳开，对，所以狗跟人的关系不一样。所以当我之前在台东的山上录音的时候，狗看到人叫了几声之后就休息了，不理你了。那之前在埔里就是，或是在别的山区，你就听到狗叫声。所以你听到狗叫声，不是因为它太小，是因为我们出现。对，所以相对刚才讲那几个声音，也就是说我们透过声音，你意识得到、听得到、听得懂的声音，通常是因为有社会化这件事的存在，让你连接到那个声音是什么。但是这里边就是会刻意，就像刚刚在提醒大家说，就像那个海浪声，我故意一直叠，叠到最后好像你意识到的是你现在在什么样情境底下的海，来慢慢混杂混叠之后，下个十秒钟可能是另外一个海的状态。那这个东西只是试着用这个方法，让整个时间，你的聆听的时间，瞬间的被我带动。但是这个方法跟影像不大一样，对，所以这是比较特殊的。那我先播一个给你听看看。这是在哪里？三仙台的朋友。你会听到一个轰轰的声音。那是因为我把录音机放在石头上面，然后我要继续去摆别的录音机跟麦克风，所以我走在那个石头上，你就听到轰轰轰，所以这个海浪声你们听起来有点像在水管里边的那个海浪声。再给你另外一个，一样是同样那一天，只是摆的位置不一样。就是说，当你看到这个影像，当你看到这个影像，同样是这一片海，是我给你的声音是不一样的，但是其实那个都在那个时间点，也就是我拍一张照片，这个时间点拍下来，但是我一样给你。你看到了这一片海的声音，只是因为我把喇叭还把麦克风架了好几层，摆的位置不一样，它是不是都是你看到的那一片海？就影像给你唯一的答案，但是声音告诉你，你还有很多没注意到。对，所以如果对我来讲，用一个比较浅白的方法去谈声音，就是这样，就是说，为什么我觉得声音最特殊的点在这里，它有机会。让影像被解读的方法跟你的关系有机会有一个新的连接，这个是有趣的东西。对，所以其实有点像是声音的主观性，这么说吗？你觉得？声音的主观是没错。声音的主观性就是按讲理，就是影像其实是某一种客观的呈现嘛，那声音在其中反倒就变成了某一种主观性的出现。对，然后这个主观其实是会在连接，就是更深层的东西，或者是带出更多想象的东西，是这个意思。如果说我用一个方法，另外一个方法解读，大家都有手机，同样在这一片海前面，大家会各自去找到一个我想要拍下来的角度，但基本上我们都可以意识得到，
在哪里？比如说在三千台的时候，那你拍出来的时候，因为大家使用的工具都差不了多少，手机，所以你的后置，尤其大家现在手机都有一些美图功能一样，就拍起来的美女都长得差不多，那个差不多慢慢影响你对影像的经验是什么。那我之所以说声音会跟影像有一个最大的不一样，在于我一样用了不一样的录音工具，只是我更刁钻的把它放在不同的位置。同样的，这一片海，它其实是可以更展露你的观察跟别人的差异。我不知道这样解释大家有没有听得懂？我觉得大家应该都是很厉害的，就是我觉得熟面孔。大家如果觉得想要直接问，想要跟艺术家对谈的，我觉得都可以。因为其实我每次听灿正在聊天，我都会比较像，就像刚刚哦，声音的普关性这样子。对，我觉得这种就是对谈，它会突然就是从我内心里面就冒出来这样。如果回到那个主观性，我们提另外一点，因为像前两天我是在台南那边做一个工作，帮谈录音这一件事。那可能大家会期待是我如果教你用录音工具去录音，但是你知道相对我觉得那个是排在最后面，而且那是最简单的一件事，那不能。那主观性这件事就是说，就像还好彩珊刚刚有提到这个录音的方法，其实在一般人的可能一开始接触我在记录台湾的声音，可能你会想象的是，好像我是一个田野工作者，必须要有很客观的角度去选择去记录。那跟你想象完全相反，就是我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第一年有计划，半年之后就放弃，不需要。不需要原因在于，当我对一个地方我想去记录什么声音，也就代表着我对这个声音有期待，已经有想象，也是因为你所熟悉，也是因为社会化之后，所有人认定觉得这个声音是重要，必须去记录。那我就会打问号，既然他如果必须去记录，那为什么之前没有？对，所以我的方法是，那我就应该比较自私一点，我要重新去找声音。那我必须重新去找声音的那一刹那，就是我必须先放掉自己。你不能对任何一个点有所期待，而是试着把自己先放掉之后，让你的听觉跟身体在那个当下，你觉得这声音是什么都不重要，先录下来之后再说。然后接下来就会碰到一件事是，这样记录下来声音代表的是台湾吗？曾经一开始的一个朋友，一个策展人问过我这样一件事，那我跟他说，我不会想说他代不代表台湾，我只想说他曾经存在于我的生活跟大家的生命里面的一个瞬间，对，那只是我在那个瞬间记录下来，他代不代表台湾，他是，但他是不是代表全部所有的台湾，不代表。我的意思是说，所有声音对我来讲，就是说。我现在在这边讲话，不会只有我在讲话，它其实是融合了所有在旁边这些小小细细碎碎的声音，这些小小细细碎碎的声音都代表着它是相对重要。我们举一个最笨的例子，如果我们现在演讲的场合是在外面，你觉得我现在跟你现在听到的声音绝对差异很大，那你想象的绝对是外面有人很吵，而我想的不是，我想的是你们，我们现在有冷气很舒服，但是如果你在外面的时候，你就开始不耐烦，你也太热，太热之后你就参与了这个演讲场合。OK， 这个概念就是大家在讲那个江沛爵士分33秒的意思一样。对，那所以当我在记录这些声音的时候，就会碰到我们以为的客观，其实都不是，其实都是有一定的介入的主观性。所以在这10年下来，因为年底要把它结束掉这个声音地图，如果大家有机会的话，可以回家上网去找那个网站，G
记得戴耳机，一定要戴耳机。我觉得是某一种游牧性的存在，对不对？某一种，对，只是我其实就是从他刚刚，从灿灿刚刚的话语，其实我觉得声音的那个状态，他其实是在他的创作过程里头，其实充满了某种游牧性。对，然后这样的游牧性，它其实又广纳了某一种共识性。我的理解啦，就是如果理性的来思考的话，它其实是这个样子。但是如果谈到共识性的话，它其实又会推回到我们现在，就是我们现在这个状态，大家其实就是在同一个空间，然后我们在听着同一种声音，然后这样的声音其实不是只有麦克风跟我跟你之间的关联，而是连展场的声音都出来了。我想看这。想要说的是这件事情，那对，然后像这样的声音，我觉得我讲个展场趣事好了，就是稍微缓和一下比较严肃的气氛。像刚刚有听到那个原名声音，这是灿正的作品里头的那个台湾族的古谣，所以在那个古新五级的工作坊来的时候，他们在那里在工作坊的时候，你就可以听到他们的那个族人就开始跟着唱，然后就会问我说。这是在哪边录到的？我觉得它其实就是透过声音这件事情，它唤起了他们某种文化上头或者是记忆里头的一种传统或是生命的那种，我觉得就是共识性。简单来说，嗯，这个是你听到的版本，然后独立的版本的时候是完全不一样，但它保留住了。原住民他的那个旋律 ，OK， 我们举一个这个版本里面，其实这个我现在这个说法，我不确定我是不是很恰当。其实里边还融了两个声音，因为跟我对我来讲跟原住民有关系的语言的声音，一个是外省早期从中国过来的人。还有就是现在的外籍帮佣、外籍看护工，其实里面有混杂进去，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机会看得到，因为它很明显。那当我如果以先回到以歌曲这件事哈，我记得2018年我们在台东记录那个南回的声音的时候，曾经碰到一个那个原住民。他其实是一个退伍军人，然后他后来退伍之后又被抓回去基地请州，因为缺人，请他回去帮忙，可能是那种比较是外包性质。那这个军人他十几岁，他的经验是他想回到部落。那他想回到部落的第一个前提是，他想重新去认识他自己的部落。你想看他是一个职业军人，他可能当时因为某些家庭背景关系而必须以这个为职业，这个是很多人的处境。最后他回去之后，第一件事开始找的是声音。那他的声音是从哪里找到？从美国，因为他的阿嬷以前曾经是带着他们慢慢长大的最亲的那个。那他记得他的阿嬷有曾经被早期日本人的人类学家记录过、采访过，他记得这件事，但他在台湾找不到他的资料，找不到那一份声音资料，最后是在美国的图书馆找到。然后他说他把那一份档案丢回来的那一刹那，那个磁带，所以在辗转了好几手，转换成现代的数位档案。那他的方法是不是方法？他的状态是，他说他听到他阿嬷的声音的那个瞬间，就是眼泪就趴下来。里面讲什么不重要。所以，如果说人面对声音最最最特殊的那个状态是，我们以为我们听懂什么，其实我们只记得那个声音的质地。那原住民那个例子就是告诉大家是说。其实我觉得在大家身上都碰得到，对，就像小时候你被你的父母亲骂过，十年、二十年、五十年之后，那个声音出现，不管他内容讲什么，其实那个声音就是一个刻在你脑海里边的关于那个人的一切，这一切不管是好或不好，笑或苦，全部包含在你的声音里面。
那缺陷是就在告诉你，声音是一个很容易去连接人的生命记忆跟情感的那个瞬间，是最最最最特殊的一个媒介，可以这么说，比影像还厉害。温润，我觉得是温润。那我想问一下，就是在回到就是整个声音地图的那个创作里面好了，就是有没有哪一些的录制的过程，其实是你觉得非常的让你印象深刻？又或者这么说好了，因为其实我知道探证有很多的点，它其实重复去了非常，重复去了好几次，所以那个点就会有分年度，比如说2013年，或者是2017年，它又重复又出现了，所以这样重复的声音，类似这样的，你觉得就是在整个这样创作脉络里头，就是关于地点，或者是关于印象最深刻的那些记忆也好，又或者是重复的这样的地点的出现的那种，我觉得是考古式的那个深井的这样层叠的那个意义，之于你而言，它的存在，或者是你想要呈现给观众的后面的意涵，更深一层的状态是什么？先解决第二个问题，就是大家会通常会问，记录这么多声音，对你来讲最有深刻、最有连结的声音是什么？答案是没有。就是我不会逼自己一定要把任何声音觉得都是一个很深刻的声音，我把它当成是我一直必须要去探索我所不知道的那个状态。对，我用这个方法。那当然可能在很多不一样的分享的场合，它可能因为不同的主题，那它大家都希望你提关于这个声音比较有印象的声音是什么时候，那个时候我就会提。譬如说，如果我们是以旅游的概念来谈声音这件事，那我把它对应到我记录的过程里面，那我就会思考台湾人的旅游的经验太恐怖了，这样，就是说。我觉得现在的小朋友，我这现在应该是十几岁的小朋友，真是很可怜。就是放假出去之后还要学习东西，这样，因为爸爸妈妈觉得假日带你出去就要顺便去什么馆、什么馆、什么馆，然后不管什么营、什么营、什么工作，你都要有学习、有知识的涵养。那我就觉得好累哦。对，那这个好累是，我举一个例子，以前在小琉球，我一大早7点左右就出去旅游。那就看到一对父母亲带着他的小朋友骑着摩托车停在一个那个地点，就叫后石群礁，就是因为海浪而冲刷侵蚀之后的地形地貌的海边。那那边就有一个立牌开始解释这个自然地景的原理特性是什么，然后我就看到那个爸爸妈妈就骑着摩托车，小孩子站在上面，就开始第一个拍照，第二个阅读，拜拜，走了。中间没有摩托车，中间的摩托车没有熄火。那我因为刚好在旁边录音，然后我就把整个过程全部记录下来。这件事在告诉我的意思是说，我们到了一个地方，我们想要认识一个地方，我们已经习惯透过视觉、文字，然后阅读完之后觉得我们学到了，但是我们忘了一件事是，那我们为什么要出去旅游？如果是这样的话，我就找一个很棒的摄影师帮你拍这个地方解说，然后在网站上给你，你忘了你为什么要亲临现场。也就是说，这样的侵蚀对于地形造成的海浪声跟沙子的海浪跟海边应该是不一样吧，这才是你必须去旅游的目的。那这个目的其实是不需要透过文字，而是你就在旁边，你就是去放松，去感受它给这个自然给你的东西的是什么。那如果回过头来，为什么要一个地方去过好多次，或是这些点为什么会这样的编写？因为通常我们会希望
记录一个声音，给这个声音一个题目。然后我如果你有机会是在这个网站上，刚那个全球的地图来讲的话，你如果在这个地图上面的话，那它其实可以显露出我录下来的那个声音的一些基本资料。那我的方法就是，题目都是最简单的，在早上，在傍晚，我不会告诉你很多关于这个我对于这个地方的描述，我只会给你关键字。虽然我在海边，但是我关键字会给你交通声音，对，因为对岸更重要。那同一个地方重复的去，是因为觉得我有没有机会让我跟这地方有不一样的认识的机会，累积出来，会回去想。当今天你们碰到我，如果因为我曾经碰过一些采访经验，他们说，请你用一句话去说什么什么什么，这样，然后对我讲都好恐怖一样。那如果今天我比较无聊一点，我请问，今天你看到我，那我如果说，请你用一句话说我是一个怎么样的人，对你来讲也是一个困扰。那但是我们彼此朋友之间会觉得，因为你是什么星座，所以你是什么个性，好，那我就会影响你希望你被别人用一句话去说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吗？那我的想象是，我觉得人是复杂的，每一个人都有复杂的那一面，我愿意展现给你的只有其中的一个，其他的我会知道我必须在什么时候被你发现到。所以人是很多很多的不一样的东西所组合起来的，每一个人都是不简单的，对。所以这个方法的意思是说，那当我去记录一个地方，任何一个地点，我就要试着去想，我不能只去了一次，我如果有机会在不同时间点，就有机会去发现到关于这个地方的不同面向。这个概念就会回推回来，是为什么要做十年的这一件事的原因是，透过声音去记录一个地方，对我来讲也是在学习。我有没有机会透过声音重新去认识我生活的这个地方？对，那声音是一个很不一样的角度，也许有机会切入，让大家透过我的声音去发现到，可能原来台湾的某些奇奇怪怪的东西，有这样的东西的存在，或者这样的面向，值得大家去想、去听、去思考。那如果真的有机会让大家是有这样的想象，那就代表那十年就不是白费了，这样。所以为什么会是同一个点这样子去累积起来？那为什么是这些档案名称就是 Summit 哪一年几月几号的原因就这样子？因为我们很容易因为告诉你这是什么声音的时候，你会先入为主，先掉进去你的生命的记忆的声音资料库。那我的方法是，我要让它慢个五秒钟，再让你去想，否则你不需要听我的声音。对，就像刚刚他讲说，那个舞团他们在表演的时候，他听到他的音乐，对，所以你必须先有你的存在之后，你愿意接受别人的声音进来的那个瞬间，你就会慢慢找到你跟他的差别是什么。瞬间你也有机会连接到你的记忆跟你的想法，那你就不会被动的去觉得我的声音是什么，我的声音只是我在那个当下。那相对为什么会必须去演讲或是一些工作方的原因是，这十年记录下来就只有我。那如果我把那个十年的时间丢给你，也许你一样可以做同样的事。那每一个人如果都有这样的机会，我们就可以创造出一个很厚实有扎实的台湾的生命的生命史。对，这是我的狂想。那我这里再另外就是往下问，就是关于那个，我都说我和我老师讲，我真的认识灿真的时候，看他在录声音的时候，我觉得最不可思议的是，他是骑着摩托车在录音的。
他骑着摩托车环岛在录音，或者是骑着摩托车上到山上在录音，最一开始的时候，然后我就会觉得，你知道，就是看着他可能在我之前在画廊，在画廊布展完之后，然后那个骑着摩托车带着一大堆东西，然后离去，开始说我要去录音的那个背影，那个对我来讲，有一种就是哇，我好了，就是你刚刚说的先入为主，那荒野一匹狼嘛，然后就走掉了。对，当时的我是这样在想，哦，荒野一匹狼，然后就走掉。对，那从荒野一匹狼跟骑机车跟身切回到我现在要问的，就身体感这件事情，因为我知道你的东西，包括光美馆这一件，它其实是从我们馆舍出发，然后它其实是会有一个翻山越岭的感觉，然后接着再到水边，然后再到海，然后可能再前进到另外一座小岛，然后可能顺着人声或者是海浪声的声音蔓延，然后把这一切东西它其实开始向外扩延。那身体感，不管是你用什么方式去录音，你觉得就是身体性这个存在，你如何透过就是你在收录的那个过程当中，或者是移动的过程当中，你把它变成是你创作中，不管是看到或者是你想要给观众们感受到的一个，我觉得是一个，我自己来感觉是一个蛮重要的一个元素。因为假设没有这些移动，其实就不会是从你身体逐步建构出这样一个十年的地图。因为我觉得想到地图两个字，我会觉得地图应该是平面的，但因为它做了十年这么长，所以我会觉得这个地图是立体的。对，所以那个身体感在其中，它让平面就是从 2D 翻转成了一个 3D 立体的感觉，这个东西它在里头它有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因素。那你是怎么样来处理，就是好啦，简单的来提问， 2D 翻转到 3D， 然后你的声音的那个状态，然后身体感的融入，然后到现在，然后可能是录制的方式，或者是你想取样的那个状态的，整个到最后，今年最后一年了嘛，第一年跟现在最后一年的那个感觉有什么不一样落差？是要生命地图的事情吗？声音地图的那个，先回到摩托车，把那个移动开始讲。我的时间跟大家的落差很远，这样，大家可能是十几岁开始去学。取的那些驾照，这样，我是四十几岁才去考汽车驾照，在那之前就是摩托车。所以摩托车，你的身体能感觉到这个城市、这个地方的人，跟开车是完全不一样。那个过程，如果因为交通工具，就很明确的让你知道每一个人处在的每一天的声音跟身体之间的那个连接的模式是不一样的，你所感觉得到的这个世界也是不一样的。你会选择的路也会不一样，因为有些路汽车去不了，摩托车反倒很方便，对，所以你会碰到的事情是不一样。那在这些移动的过程，其实从我第一年开始，可能因为是在北部没什么钱，就从北部那几个点开始出发。那个方法就是搭交通，大众交通工具，走路，就这样。到中南部的时候也是一样。好，那我曾经做过的事情是搭这种区间车，对不对？这段下来之后，走到下一站，再继续走到下一站，再搭，对，所以我会跳一站，跳一站这样，然后就是走跟搭车。那这件事就是，比较明确的、比较特殊的东西是大家知道的录音，是我必须把麦克风弄好，然后记录下来这个地方的声音。那后来我第二个方法是，我想要边走边录音，就移动的状态的声音。那这个东西是会很清楚的让你意识得到，人正在穿越不同的空间所产生出来的声音的感受。举个例子。现在这里有冷气，
外面没有冷气，当我从这里走出去的时候都还算舒服。如果以现在的气温，你觉得你走出去的时候，你觉得你的视野是广的吗？待会大家结束回去试看看。我的经验是突然视野会变窄，变窄的原因是因为你的身体告诉你自己太热了，我需要找一个地方躲起来，所以你的眼光会开始缩。你以为你会开始搜寻吗？不会，你的眼睛会开始缩起来，之后开始去找你要的东西。所以那个时间是会牵扯到你跟你的记忆连接在一起。这个是一个比较特殊的经验，我是用声音的方法去提这一件事。也就是说，当我为什么要把定点跟移动的过程里边身体的声音的转换这些概念把它混在一起谈的原因是，所有的声音的经验不会只是声音，是跟你所有的感官连接在一起。就像我刚刚说，你从这里走到外面去，不会只是声音，不会单纯只是视觉，它所有的感官经验会综合起来之后，让你下判断你的下一个动作是什么。所以当我在记录这十年的生命的过程里边，其实有时候最后到我记得是2016的时候，我自己下一个结论啊，要把自己当白痴。你把自己当白痴当空白的状态之后，你有机会会让你的身体去面对所有的这些移动的过程里边，所有的这些环境产出来的声响跟你之间产生连接，那我就会觉得这是一个有趣的过程，对我来讲是比较有意义的。那我会觉得这样的过程里边，我有机会找到一个不一样的声音的观点，这个会比较特殊。那不知道这样有没有回答到他的问题？有啦，就是其实是觉得有趣的点，就是我们在谈所谓的地图一样，都是平面的想象。但是在这个平面想象里面，十年间竟然可以透过这样的移动，让它在听的层次或者是看的层次上面，它变成是一个立体的。在我遮去影像的那一瞬间的时候，我会觉得它的地图是一个很大的，我觉得是一个时代或是时空的，就是切片，它是一个很立体的感觉。所以这是我觉得有趣的地方。然后特别是回到就是刚刚一开始我谈到的，就是会先问大家说你听到了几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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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种声音。啊，有时候在跟他聊天的时候，他也会念我，他会念说你这是还蛮那个音乐性在思考的。嗯，对，我是因为就是我自己有一些音乐背景，所以我很习惯在还没有去感受这件作品之前，我会先听它的分层，就是我的感性的那片脑袋还没出来之前，那个很理性的东西会开始让我先判断，哦，哪里的海呀，这什么声音啊，之类的。但是在把这些东西完全都抽掉之后，我刚刚讲的那些都还是我听得出来的。那灿正的声音里头，他有一个最厉害的计算方式，就是早在他一开始所提到的那个技术的面向。半南岛我觉得它其实是一个非常，就我自己来讲，它是就策展的方向来说，我觉得它是一个非常 nice 的艺术家。因为一进来到那个空间，我们的空间其实是非常开放的场域，所以它第一批带进来的声音其实是很厚实的。那个厚实的声音会让我的第一个当下会觉得这个声音好像会跟其他的声音相互打架。嗯，所以那时候我第一个反应就有跟灿正有在聊说，这个声音的那个结构也许要稍微就是不要这么的像他过往那样的风格呈现，可能要稍微调整一下。那灿正这边就是其实就做了一个，他其实是声音的每一个细节或是区块或是影像，它是跟104的展间是相互做结合的。但是如果单独是给他一个展间的空间的话，你会看到这位艺术家他其实就会是如他刚刚所讲的，他的人可能会待在现场，
至少是三四天，他会听每个空间声音的折射，跟你人站在正中间或是站在这边的那个声音平均度，包括就是我们现在在讲的麦克风这样打出去，在没有任何比较软的东西的时候，我们的声音会有回溯，他会听这个回溯，然后又或者是在这个回溯不能处理掉的时候，如何再让这种东西再做得更平衡。所以身为一个不管是行政也好，或者是策展也好，又或者是创作者的身份也好，我觉得吴灿正在这个部分，他其实是一直让我看到他非常非常，我觉得执着，可以讲执着吗？就是执着的一面。对，那回到范兰达这件作品来讲好了，声音地图上面不知道会不会有，就是相关跟高美广比较靠近的那个声音。声音记录在，对对，有吗？有吗？应该我记得应该会有一些。那个洒水器哈，其实我本来用一个声音，但是那个声音我后来没事。这个声音我后来没有用进去，这个大概是之前来录的时候觉得最有趣的一个声音。在那边的讲的，阿弥陀佛就是在，应该你知道的哈。峨眉馆那边吗？哦，对对对，那个路房那边，我只把录音机藏进去那个竹林里边的，然后你就听到轰，那个就是旁边的汽车过去了。其实那个是一个很好的，如果以音乐来讲，我觉得那个是一个很好的编曲的。OK， 然后我们来听一个洒水器，洒水器应该是这个。那个是我忘了是早上的时候。这是洒水器声音。对。我是因为先录了声音之后才去想，为什么这个地方有这个声音。对。就是说，我一开始没有预料一定会有青蛙声。我是先从声音传去回推，会不会是因为物种、植物而动物出现？对，所以我才用这个方法回推回去，才知道说，哦，原来高美馆的所有的这些纸张是有经过设计。那我的方法跟大家倒回来，大家可能先去阅读资料，或者是先透过这个直接推回去，是不是确定的？那我确定的这件事，只是说。哦，那就代表一开始规划的理念跟目标达成了，对。然后大概这个教室晚上，这应该是放小朋友的。我很喜欢录这个。
是小朋友的声音有个好处，就是因为我们大人会控制自己的讲话，小朋友喊出来的声音是，你会发现你会不知道他到底是几岁的人，他的个性是什么。这个是一个蛮诡异的说法，我们都说每个小朋友都不一样，对不对？但在玩的时候喊出来声音的时候，你会发现每个人都一样，啊，每个人都一样就代表的是他们好像都很乐于那个场地的游戏过程而发出来的声音。所以如果大家有机会可以去听，虽然高雄还有很多还没有录，因为今年主要是疫情，所以有一段时间我就没有到处跑太远，所以高雄还有很多声音必须被录下来，这样。对，但是如果没有机会，就是看大家有没有愿意去记录声音。然后我现在使用的这个平台是一个德国的艺术家所弄出来的，它是一个免费的平台，所以如果你们真的有兴趣想记录声音，可以用这个平台。那啊，但是可能不能用手机，对，因为手机录出来的品质不大好。所以如果说大家有机会想要认识这个平台到底怎么做的话，我觉得看这地图其实很有趣，我相信就是大家看到这张应该都会很有感觉，像我就很有感觉。这张地图它直接勾出来的就是包括刚刚那个小朋友的那个身影啊，就是会直接就是会让我们去联想到我们在走园区的时候看到的那些影像，或者是小朋友在我们面前就是会这样狂喊，然后又或者是刚刚那个青蛙应该是贡德式赤蛙，对不对，嘉文？对，贡德式赤蛙这样子。对，然后第一个听到阿弥陀佛飞的那个声音，我觉得也蛮厉害的，因为你不讲话，我其实没有办法察觉到那是阿弥陀佛飞的声音，因为里面那个竹子，我大概刚第一个声音有没有听到？我觉得竹子在这样摇动的时候，加上车子过去的那个声音，对，都会让我觉得哦，原来那个声音是长成那个样子，就是每次听完都会有一种，哦，原来我活着的地方是长这个样子。就我知道它是竹子的声音，但是就如同艺术家讲的，我去到一个热的场地，我可能只会想要乘凉，因为之前天庭药材不是办在那边吗？所以我现在还蛮常去那个地方，就是在处理一些展览的。但是每次去到竹林那边，我就只会想要就是赶快钻到就是停车场的那个里面的那个交通局的那个休息室去喝杯水，因为真的很热，从上面向下来，我真的只会想要钻过去。我会记得竹林的声音，但是我不会记得竹林之外旁边的声音是长成这样的立体的状态。所以其实它是一个，我觉得是个某种反省的感觉了。对我自己来讲，某种反省的成分会在里头。就会提醒我好像忘掉了生活中某一些小小我们应该要去知道的细节。其实大家听得到了，我觉得只是说刚好大家不习惯。对，啊，第二个东西是你可能会听到那么怪的声音，是我以前有用一个比喻，是你把自己当成一只小动物，我如果是一只小蜜蜂，那我就可以飞到不同的角度，所以我可以听到的角度、听到的空间的声音会跟人听到的不一样，因为那个麦克风是直接藏在里边。一般来讲，我们是在外面客观的去记录竹子的声音，哒哒哒哒被风吹动，但是我把它塞到里边去，就好像我是一只小动物，我在里边听到的声音跟人听到的那个氛围是不一样的。对，然后我们先跳开一点点，因为刚好事隔这么多年在这里面，台湾声音地图计划今年要结束，年底，然后在这么多年一直去谈大家分享说我们记录这些声音的过程里边有哪些题目可以
大家一想思考的事情。那譬如说市场，传统市场这件事，然后，哎，恭喜各位，就是变成自由这个黄昏市场。它在我的定义里边，是从我以前第一次进去录音之后，我会告诉大家，如果我们在记录传统市场的声音，大家会记忆的是叫卖声跟什么剁东西的声音，对不对？那我觉得对我来讲，我对那个不是那么的有兴趣。我有兴趣的是，人为什么会去逛传统市场？为什么传统市场很重要？因为在台北市，可能你会看到很多市场最后盖成建筑物里面，你会发现里面好无聊呀。然后中部呢，就跟着盖公有零售市场之后，就发现大家都不进去，还是在旁边。然后我在记录这些声音的过程，我就会思考的是，声音在这里边产生了什么样的效应，它有没有机会透过声音的分析跟解释，而找到一个为什么我们的行为模式会是这样子。那最终不是最终，在前几年我自己分析完之后的结论是，如果你要我选一个比较好的传统的市场的设计，这种。然后你知道台湾现在有很多传统黄昏市场，全部学这个模型。我们看好吧，以前的传统市场就是我们社区，像高雄还是很多嘛，就是社区的楼下，然后就慢慢聚集成一大片，对不对？然后下一间怎么办？好，摊商自己弄顶棚。那如果是有工会或是有村里长介入的，他就会想一段法，说如果这地方是公用，就两侧再加盖那个遮雨棚，然后慢慢的说啊，那干脆公有化好了，那就盖更完整这样。那闷起来之后就发现糟糕，好闷热，然后就开始加冷气、加风扇，那里边就变得很吵，然后又要缴很多的规费。那摊商一开始很高兴，后来又离开了，这是我们的行为模式。那这个你们那个黄昏市场是我觉得有趣的是，它保留一些有趣的点。比如说，公有零售市场，你都要爬楼梯，对。那你会发现，你们都是平的。第二，你会发现，这样的设计的黄昏市场，大家一进去之后，虽然有抽风扇，但是很舒服，然后味道又不会太臭，又通风。第二个，你进去那一刹那，你可以知道你的方向感在哪里，分类很清楚。如果在公有零售市场，一开始是希望每个摊位、每个区块应该很清楚，对不对？到时候是混乱掉，为什么？因为中间会有不同的移动跟流动的摊商，新进来可能会混杂到干湿或混在一起，最后还是乱掉。那我为什么说它是一个好的设计的原因是，它把我之前在新北市或者在别的县市看到的那几个问题跟很麻烦的事情。这个完成了。我后来前两年又去过一次，啊，比较可惜的是，可能抽风扇老了，变大声了。要不然一开始他前刚整理完的那一两年，我第一次进去会发现，哇，这个传统市场蛮舒服的。一般我们认识的传统市场是，所有摩托车在里面一直跑来跑去，那里边至少有管制，对，所以。逛的人可以比较舒服轻松的走，跟比较旧型的传统市场，你可能还得必须躲摩托车。躲摩托车这件事，因为我们也会骑摩托车去逛菜市场，那你无法回避每一个人的生活习性跟作息，所以不是说不可以骑摩托车，而是我们如何去配置。配置的好，其实是好的环境。所谓好的环境是好的生活。好的生活的意思就是说，当我要去买个菜，后面车子很吵，摊商要乱吼乱叫，那么大声公，所以我们最终的结果就是说，哇，这个菜市场好吵，旁边住家都觉得我不想要住在菜市场旁边。但是喜欢去菜市场买东西的人，你会觉得
我喜欢去那个地方逛，所以它就会一个恶性循环，产生最后的结果。但如果它是一个好的设计或好的想象的话，其实它有机会成为一个好的典范。那因为我是先知道它，后来会发现别的县市慢慢学它这样的设计。当然，现在应该好几个华文市场也是这样的设计，对，所以过了好多年，终于跟你们讲，你们设计这个比较好。那还有一个东西，你们设计比较好是那个捷运那个全密闭式的那个，对，那个是一个好的设计。就是说，为什么跳过来这个讲这个不是跟艺术有关的生意？我在进入这十年的生意下来之后，其实我当然可以很自私的，就像我刚刚用谈竹林那个方法，回到声音 的美学去谈那个声音的质地是什么。如果我把它转换成音乐性，它可能是一个很有趣的声音的录音的过程。它去要转换成不一样的聆听经验，其实它是一个很好的素材，作为音乐来讲。但是做声音地图的另外一个目的，其实是为了跟不同的音乐做连接。以我自己比较自大的想象，希望透过这样的声音，有机会跟不同专业领域人去连接的意思是说，就像我刚才分析的菜市场一样，也就是说，身在这样的领域里边，我们有没有机会透过声音去提出问题，跟帮忙找到问题，跟解决问题？因为一般来讲，我们可能一个传统市场，我们就希望哇，盖什么要盖什么，要怎么讲很漂亮，对不对？但最后，我们的经验是好像都不是很好，因为我们忽略了真正菜市场是什么，就是消费者，对，我们生活在里边，我们为什么去这样的场合？那其实有很多因素所组合，其中一个是声音。那如果我们有机会用一个不一样的方式，透过声音去认识市场，我们就有机会找到一个不一样的解决方法。那也许大家有机会就把菜市场做得更棒更好啊，所以我以前去演讲都会举你们这个菜市场，对，因为他真的是第一次去就觉得哇，好神奇啊！我知道高雄地很宽很大，但是第一次因为我有逛过别的菜市场，然后觉得哇，这菜市场太舒服了，因为传统市场不会有这么舒服的感觉。我的方法不会停留在一个摊子，我通常这路进去之后就开始一直逛。那是2012年，那是因为那一天那个入口刚好一个卖高丽菜的，对，然后就在乱吼乱叫这样，然后觉得乱吼乱叫把它录下来这样。这个如果你有机会再去找一个罗东的点，因为我不太不忘一个点，路上乱吼乱叫其实还蛮有趣的，就是他虽然在卖东西，那我记得我曾经在罗东的菜市场录到一个入口是，就是我站在那个十字路口的一个角落。然后就对面一个，就是四个角落就四个摊子，然后四个摊子各自轮流，就大家有默契，因为他们后来规定，希望大家不要用大声公，对，所以如果大家用大声公，就只是让这个地方变得更吵，所以后来我也不知道为什么，我只是那天录到说，哎，为什么大家他会，就是这个人喊完之后换这个人喊，就是他们不会同时一直喊。就觉得好神奇，对，所以我在观察这个，观察透过这个东西去连接生活在这个地方的人对于他们很多事情的价值的判断跟抉择，留下来的东西是什么？
我这样讲是有点太那个，就是说，我曾经有一年是从北部要回老家过农历年，所以我 那一次的回去的方法是搭一样搭区间车，搭海线，然后就什么大甲、沙鹿这样子就下来，对不对？下来之后就开始去入菜市场，那过年大概就是最嗨的时候，然后我就进去沙鹿的菜市场，就发现果然是海线。摩托车跟所有人开始乱吼乱叫，喊得要死要活，最后搭到，因为我是云林人，然后又搭到斗六这样，更密集这样，然后那个密集的程度，当然稍微比沙鹿那边稍微优秀一点点这样子，但是呢，还是也会乱吼乱叫这样。那罗东那个状况就是刚好两极化这样，就觉得是什么样的因素组合成这个地方的人的生活形态所产出来的声音的现象，那件事绝对不是只有一个人的决定，而是大家有一个很奇怪的组合起来。那相对回去的原因是，对我来讲，如果说进入这十年下来的声音，就代表的是每一个人都有机会参与去改变台湾这个地方。如果我以上一个角度去思考，就是说我们每一个都参与在这个土地上。也许你会说这栋房子不是你盖的，美术馆不是你盖的，但是我们都参与了这个美术馆的所有的生命的沉浸的那个瞬间，就算你在外面也是一样。换个方向想，譬如说我们知道美术馆里面绝对不会大吼乱叫这样，他如果有一个不小心没来过美术馆，他就把它当菜市场开始进来乱吼乱叫，那你可能会跟他提醒，要小声一点点。 OK， 这个过程里面就在告诉大家，我们知道我们要定义一个地方的声音。但是如果相反，如果这个地方就是从来大家第一次来的地方，没有说这个地方能不能乱吼乱叫，所以你只是习惯说我可能在平常讲话这么大声，我就参与了重新改造了这个美术馆。那这件事就是你也许就曾经，我记得美术馆这边会办一些活动在这个大厅一样，也就是说那些活动对我来讲本身他们曾经都参与的制造了关于这个美术馆的生的历史，然后你把相对的这样的原理把它带到外面，带到你的生活，也就是那个意义，每一个人都在参与改变这个世界，所以每一个人都蛮重要的。这是我比较夸张浪漫的想法。对，捷运的时候，其实就会把这个东西再拿出来再想一下，因为其实相较于北捷，高捷的音乐的确柔和很多，而且高捷的那个设施那个闸门，它的确也是安全非常多。所以在最初的那个他对我这个提问，到后来我开始，我觉得我当时应该是太累了，就是直接讲一下，就是就觉得，我觉得这个声音的那个意义可能就是。他们其实是要人家赶快加紧他的脚步，要上车了。或许那个城市的氛围，它塑造了这样的感觉，所以声音也给人家这样的感觉。但是回到就是我们现在生活的那个南部，就南部的生活步调一直以来都是比较
舒服、比较缓慢的。如果真要我讲的话，我会觉得我们比较有生活感。所以在一个比较有生活感的城市里面，声音就会变成是一种我要营造出，即便它快来了，还是很有生活感的告诉你说来喽，要上车喽，不是那种来啊，没请假就上车，就说是这样讲吗？我不太会讲台语。酒掐，对，就是那种有一种在赶你的那个感觉。就高雄它比较没有这样的氛围在里头。好，那我觉得他做蔡政做一个非常棒的结尾。那我觉得到最后剩下十分钟，我不知道各位对蔡政的作品，不管是这一次半南岛作品也好，又或者是十年声音计划的问题，或者是你觉得你有些什么想要给予回馈的都好，就大家有没有想要跟蔡政再聊聊的，我觉得都可以提出来。就是你在录声音的时候，我觉得，比如说菜市场，我可以说是在台北菜市场，在高雄的菜市场，好像没有很独特性，你几乎没有办法去分别说这菜市场到底在哪里。还有你说从高美到南艺，可是可能我自己也没有说很仔细的去听高美馆附近的声音，我的感觉说你的录音，说老实话，你随便剪一段告诉我说这个是从高美到蓝屿，我都信，因为我不晓得高美的声音是什么，蓝屿的声音是什么，我不知道。先回答第一个，菜市场可以分辨出来。 OK， 分辨出来的方法有很多，就是说你可以从里边它的语言跟用法，还有第二个就是人的密集度，再来就是摩托车，或是甚至有些剩的部件到底在哪里，那个可以慢慢去搜寻出，它可能是北部、中部，或是哪一个区域范围，那个可以找得到。所以这个东西是要花一点时间去把所有声音抽离出来，解释给大家听，或是告诉大家那个声音存在。第二个是。因为我不知道各位是透过什么样的界面去聆听这些声音，那为什么我一开始讲说一定要戴耳机的这件事，是就像我现在播的这个声音，其实透过这个喇叭，对不对 ？OK， 有些声音是透过喇叭还 OK 啦，但是这个网站里边有一大部分的声音是透过一个录音系统，叫双耳式录音系统。这个录音系统其实它是可以很精准的去记录起这个环境里边所有的声音的相位、细节、空气、人的密度的感觉都可以听得到，但是记录了下来，但是它必须透过耳机。对，所以我比较不确定是说，我们透过这段声音去抓寻出它在哪里这件事，也许是可能是大家对声音的聆听的那个过程不是很习惯，不知道怎么去抓出来那个讯息。也许你可能脑海中先想哦，菜市场应该只有叫卖声，应该只有一些摊子，但是它是不是有机会可以很明确、快速的去抓取说，它一定是哪一个市场？它有点难，但它需要点时间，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我也不会用只是一段声音告诉你，这个就是这个菜市场。我可能会透过不同的累积的资料库而告诉你。它可能是这个，那原因是什么？为什么？那这么多次重复去录音的时候，我可能会告诉你，它有一些共通的声音的讯息是什么？那这个过程会累积出来是，我才会去告诉你这个市场的特色是什么？对，这是我的方法。就像刚刚讲那个节音一样，就是我们曾经被找去参与说如何去设计一个节音的声音。那我的方法是。你必须累积起足够的声音资料库，你才有机会去找到为什么它需要被改变，为什么，然后问题在哪里，如何改变，要调整什么，那它必须要先有这一份资料库，所以这个过程是这样过来。那再回到第二个问题，就是说我如何去定义高美馆，或是我需不需要去定义高美馆的原因是，在这个作品里边，我并没有需要去定义它在哪里。其实他，你应该说，你这个提问让我回到最早，其实就是说，
这个作品里面的所有声音处理，其实我一直在想的是，如果回到单纯就只是人，而没有所谓的身份，你是原住民，你是哪一个部落的，你是不是原住民，才可以参与什么样的展览？我比较会回到的是，在这个当下，所有人都必须活命下去，生存下去。那也许你有各自的使命，或是你有各自的背景，而造就成你有这样的想法，必须去传承什么，或是必须去做什么。那我曾经参与在其中，而认识的某些可能是部落的人，而让我去用一个不一样的角度去认识他们。那相对的高美馆对我来讲，我只是透过声音，试着有没有机会去把我美术馆，就美术馆这样一个身份跟角色，他试图去找到关于南岛文化、南岛语族这样的一个命题里边，关于人是什么。那也许在之前大家的方法是什么，是我比较笨的方法是，如果我只是一个人，对，每一个人都不停在流动，你可能有些人以后会搬到山上去住，你可能有机会跟不同的部落有机会做连接，生活在一起。所以对我来讲，所有人不会只有过往，而是我们如何重新去找出当下的我们想要走到哪里去。对，那我的假设就是为什么使用那几个声音或是那样的影像内容，是因为是不是有机会透过这样的连接方法，把这个我们以为很远的距离的东西连接起来。对，这个是我的方法。刚刚看到是2012年，对不对？啊，2012年的时候，大概是还没有完全走动式录音的那个年代。其实那个我还有一点没有点到，后面旁边还有公园有几个点，那个是走动。好，那个是技术上的麻烦点。OK， 你现在看到那个点，如果是你2012年那两个点，刚刚最后播的那个是真的，我只是蹲在旁边这样。我没有移动，但是如果在别的点可能是有边走边录。好，那所以在很多不同的点里面，它有时候是定点，有时候是移动，只是说这个点我会不会写出来告诉你我在移动之中的记录下来的声音，有些会有写。对，那后来这几年我就只是写 walking， 就是走路，就是走路穿越这个地方，通常会留下这样的关键字。那这个它到这几年下来，主要是因为我慢慢发现一件事，是技术上是说台湾的卫星地图其实会偏移，每一年会稍微有一些移动。所以后来我记得我前两年在使用这个平台，那个德国的后台人就跟我说不需要太精准。对，那他的意思是说会有误差。那重点是，当你点选那个声音的时候，你会听到什么，或是它是不是单一的，只是一个定点声音都有可能。所以，不是所有的菜市场都同样的方法，对。但是后来的菜市场，我基本上都是边走边录音比较多，除非是刚好太累了，然后就坐在旁边休息的时候，就会有定点，对。
那边走边移动的时候，你通常就会比较明确知道，好像人一直在你旁边，一直在变化。对，就比如叫不会像刚刚那个，就是只有那个叫卖声哇哇叫的。那个老师，我很想了解的是，因为我们这本书很大部分看的都是视觉的东西，那我很想了解，就是说，那你的声音艺术这样的东西，究竟应该用什么样的方式去听？因为像我觉得这间干扰其实是非常大的。那你在里面的时候，有那个想测，就是有另外的声音也都在进行。那我们到底是应该要坐在那里面，慢慢去听你的声音，在什么角度它是更好的？那还有一个就是，你又把视觉的东西也放在里头。那我觉得你视觉出来的时候，你在听声音的时候，其实也会被视觉影响到。那我究竟是应该闭上眼听，还就是因为老师两个都放，所以老师是认为应该怎么样去聆听你这个作品是最好的方式？这个我比较简的方法，就是说。现在这个版本，老实讲，并不期待你必须站到里边去，有技术上的问题，因为投影机跟那个画质，所以后来喇叭的调教的方向是往外推，所以其实它最佳的聆听点不是在中间这个位置，而是在外侧，也就是希望大家是对这个影像是有点距离的观看，因为你太近看就发现那个格子状，所以这是技术上的问题，后来才调教改变成。比较好的聆听点会是在外侧，你可以全幅的去看到所有的影像上的变化。对，那第二个就是说，这样的是关于声音的作品到底如何被感觉，或是说所欣赏，或是去认识。我的经验是，不用刻意去告诉他说他叫声音作品，而是直接。就去听去看，为什么后来我这两三年会故意再慢慢的把影像的东西加进来的原因是，就像我刚刚讲，我的声音的编辑概念是，我希望人的声音跟海的声音，最终是像海浪声一直交叠混在一起。虽然现在展的版本不是这样，那最终独立版本会是这样。那这个版本来讲，也就是说。当我的影像被你第一个先注意到，那我在上面处理，我就会故意让它慢一点点，让你知道它是什么。那第二个东西是我有些影像的处理是，让你觉得它好像就是一个很平常的影像，但是它只是要时间。所谓时间的意思就是说，就像你看到里面有些山或有些海的变化，就是它就突然在一瞬间。可能是五秒之后才发现，哎，它怎么变了？然后那个概念是说，当我有机会让你恍神，不那么注意影像上的变化，那你就自动的会去搜寻是不是声音比较重要。所以我说我比较贼的方法是这样，就是我有透过这样的手法让你去两边去抉择，或是去搜寻。原来这样的声音影像的编辑概念，也许有机会让你去挖掘到你对这个东西 的想象，好像有机会有一个不一样的方法可以被认识，或是意识到。这个是我比较准的方法。那这个方法，你说是不是完全有机会让大家觉得好像都成功？哎，老实讲，不一定，因为我曾经试过了一些，有一批作品是全部静态的影像这样。大家以为那一次个展要一大堆声音这样，但那一次个展就是全部没有声音，然后影像都是乌漆嘛黑的这样，然后全部是山的树叶，然后另外一边呢是天旋地转在海边这样子，没有声音。然后我拍了一个是快死掉的蝉，夏天不知道有蝉叫声，那一只蝉刚好掉到铁板上面，然后我就一直拍着它，它一直叫叫到最后声音结束这样。但是我没有给你他的声音，意思是说我看到蝉，我知道我的生命记忆就会告诉你蝉的叫声是什么，它应该很犀利，
但是我不给你他的声音，但是你看到他在铁板上面，天气那么热，一直震，一直嘛，最后不动，你的脑海自动会帮你帮他补足这一只蝉的声音，然后你不，我们通常没有意识到蝉最重要挂掉的那一瞬间的声音，是因为你不可能长时间站在这一棵树下面去听这一只蝉的叫声，因为真的很尖锐。但是你应该会从你的记忆里边自动去补足，如果这一只蝉要死掉，它的声音应该会慢慢如何的不见。所以说蝉这一件事的意思在告诉你，我给了你蝉，但是不给你它的声音，因为你的脑海会去补足它。那所以我在编辑这些影像的声音的时候，在某些编辑概念就用这些几个奇怪的方法去试着试看看，有没有机会让这样的作品有机会有不一样的诠释的角度出现，那也不代表每一次都很成功。对，那我的问题是，因为这次的展览有两位声音的表现，一个是王宏凯，还有一个是您的哈。那这里面我们都会听到王宏凯的跟你的那个作品里面都有那个蝉那个虫的声音，那就说我就在想说这个声音，比如说我不一定能区别出来，这是属于你创作出来的，或者说他去录制的声音，那我就连续在想说，那对一个比如说像这次我们看到的作品，其实你声音的呈现，你等于还是要编一个故事嘛，像比如说刚刚讲的是有透过一个画面跟这个结合，所以我不晓得就是说光是声音而不是说我们一般看电影配的那个音效，这样子是可以编一个像一个剧本，只是声音的呈现的一个剧本，可以啊，可以可以，可是我好像没有像您刚才说的，就是你是用一个蝉的去哦，那个是比较单一的作品，因为它是一个个展里面的其中一件。那你说透过声音有没有机会去编转出一个故事，绝对是有可以的。你把这个概念把它想成以前的广播剧一样，它其实是从它的声音，广播剧是个剧情，可是那是有声音讲话的声音，对，我们可以去发展出这个故事。可是像刚才像你的作品里面，其实是有叫我不看那个影像，看那个呐喊的时候，那个透过波涛的声音，我们会出现一个画面，没有错。可是好像只是一个景一个景，而不是一个延续一个比较长的时间的一个。哦，我知道你的意思。你的意思可能会觉得说他，你以为我可能想要做更明确的去把赋予这片海的故事到底是什么，要定义清楚，对的。但是我的经验是，我比较会排除这个方法的原因是，关于这片海的故事，应该是我开放性的给你那个海的海浪冲击给你的那个声音的经验是什么？透过这样的感受性去思考，也许这一片海它到底告诉了我们什么，但是它说了什么不会是我说的。对，这个就是有点像是好电影配乐，电影配乐不会有歌词，但是你会被电影配乐去影响了你对这部影片的想象是什么。虽然它中间有些人物的对白，但是它不完全只是应该换方向。如果这一部电影就只有人的一直在对白，没有配乐，没有音效，跟有音乐、有配有环境声音、有配乐，会影响着你对这一部电影的理解的方向都不大一样。所以以声音创作来讲，通常我们目前比较不会只是去讲故事，用故事这件事去搭成主轴，而是回到声音本身的聆听经验的感受，这件事会比较重要。那当然它也有可能牵涉到的是编辑上，会在一般的民众来讲会有一个麻烦点，是好像我们必须比较
抓取到很多声音讯息，才有机会去理解这个作品。那通常这样的作品形态会是比较不是我想要去做的方向，对。但是如果回到最原初，你的提问是关于透过声音有没有办法做精准的去说出一个故事，但是这个故事是要讲什么样类型的故事，跟是属于什么样处境的故事。譬如说，现在应该没有，我不知道，好像在另外一个地方。我曾经会把4年记录关于所有的台湾的交通工具的声音，把它串联起来。也就是说，我只是告诉你人在台湾移动的状态是什么，那台湾的交通工具搭乘的过程的声音会跟国外不同的地方是不大一样的。那我透过这样的交通工具跟人所制造出来的声音，跟那个场所的声音慢慢连接起，好像我们一直在生活这个过程里边所制造出来的声音过程，慢慢去透过这些声音的讯息，让你去意识到，好像这个人在哪里，这个人的生活情境、情态、状态是什么。但他可能没有办法直接告诉你，不是他没有，是我的作品里边比较不是为了告诉你那个故事的内容是什么，但是他的故事感或剧本这件事是做得到，透过声音，仅透过声音，而不透过旁白，其实做得到。对。首先我们感谢吴先生哈，吴老师对这个冷门的这个声音哈，从花数点时间去研究，嘿。而且你这个声音能够解决社会上一些像刚才你说传统市场这种事情，用透过不同的一个方式解决这个问题。那我们声音对我们来讲，从早上眼睛打开到眼睛闭起来睡觉，几乎都是在跟声音有关系。那我是在想说，这个声音对我们本身有哪些深刻的记忆存在你的脑海里面？因为听到你讲这个声音，我才想起我小学5年级在的时候，因为那个年代，我们三十几年代的那个时代，小学五年级就开始补习了。啊，因为我在乡下，啊，晚餐都要父亲爸爸自己带便当到学校，他一句话让我到现在非常感念我父亲这个声音。他便当拿了，因为他乡下做农的，他也不会说什么理解，不知道。一到便当店讲啊，便当箱，啊，全班同学听到我爸爸声音都笑起来。所以那个就是一个符号，一个声音的一个符号，说，哎，你爸爸挺厉害，你讲。所以当时小时候可能还没有这种感觉，但是现在你就用声音来诠释我们人生的时候呢，我就会想到这一句话。所以有时候声音对我们来讲，有时候是一辈子难忘的声音。谢谢您对这个主题的阐述，谢谢。谢谢。我倒是没有最深刻，但是我觉得大家可以回去去思考，就是他刚刚讲到第一句话，你早上起床之后听到声音到最后睡觉，其实你可以问很周边的人，第一个问题，你早上起床之后听到的第一个声音是什么？透过这个声音，你可以去连接回去每一个人的生命史、年纪、生活族群、生活形态，它可以串联起一大堆东西出现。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对。那我这边最后做个结尾，就是我觉得刚刚导览，这是我们非常优秀的导览职工，对，我可以理解为什么他要提这样的问题。那我觉得回到就是以一个策展的角度啦，我们回到那个最初观看作品的状态来说好了，因为场地的关系，然后再加上刚刚也有志工提出说声音相互好像彼此在我这边也有那边也有的那个状态，所以其实灿灿在这件作品里面他有做一个调整，就是他有说他看他的作品最适合的角度其实就是站在所谓的外侧，然后外侧你可以同时看到他的作品，然后可以 看到电视，然后除了听到他的声音之外，你也会听到其他作品的声音，所以那个观看的那个状态比较像是一个应对的状态，
所以他才会在这件作品上面取名叫做想象的地平线。因为既然是想象的那个语词灌在里面的话，它其实就会跳脱所谓比较逻辑性的思考，然后加上就是他本来预期的，我们在一开始其实在播放的时候，如果志工导览们有早一点来看的话，它其实我们的水平线会在最开始的前第一次第二次它会是连在一起的，但是随着每一台的机器它可能慢慢的那个运转的速度不太一样，它的画面就会开始不断的跳开。所以当时我就有问灿真说，你这样的画面跳开没有关系吗？然后灿真就讲了一句说，没有关系，因为原则上这种东西它其实就有点回到我们自己人生的那个切片的部分。假设影像是切片，声音是切片，我们行走的路径是切片，从高美馆穿越山脉到海洋这种东西都开始变成是切片的时候，这样的切片理应是要融入到整个泛蓝岛的展场当中，特别是104的展场当中。所以他取了一段我们所谓的原住民的声音出来，却也同时跟那伊那的那个毛利的那个族语它是相呼应的。这一段的声音放到整体的展场来看，它是同一个脉络。所以我那时候请灿真在处理的就是能不能就是以一种不是太彰显自己的状态，因为它的展场是开放的，以一种是我在这个我的作品放在这边是可以跟对面的作品、跟旁边的作品、跟画作是相互呼应的，跟一个是卢信的画它的那个跳岛的那个片段是相互呼应的。所以我觉得这个问题应该可以比较能跟您做个解释。对，这是我这边对那个艺术家的那个当时在做策展跟布置上面的一个提出的一个就是我觉得比较让展场是比较舒服呈现的一个状态。不然你灿正他如果拥有一个很完整的空间的话，他的声音是相当相当厚实的，但是这样的厚实如果一旦出现在这么开放的展场，我已经可以预料到如此厚实的声音你只会让这个展场觉得更一走进来那个状态会更觉得你不知道该往哪里看。所以这是我在他的作品上面就是有在跟他稍微做沟通的。那今天也非常谢谢灿正，对，就是替我们做了就是快两个小时的那个分享。那谢谢各位志工跟来听聆听的观众们，谢谢大家。